相公，相公，师父，师父，你有无上法力，不要和他一般见识，放过他吧。姐姐，小七，姐姐，这一切因我而起，我不怪他。那个没用的男人，不是你的阿轩。小七，那和尚不会为难你。这孩子，你替我交给他吧。不。小七，活下去。姐姐。小青，小白，无论他是何模样，无论他还记不记得我，我都要找到他，因为我记得。你为什么要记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Ha ha ha!